前方的自己，这旅途充满了惊喜，去体会每一个刹那。盔甲来自跌倒，擦上闪烁火花，挥洒梦想不再害怕，听见心跳是对自己的对话，将一切磕磕绊绊、跌跌撞撞，笑和泪都早已接纳。把所有对或错的挣扎全都写下，去寻找前方的自己，去寻找前方的自己，拥抱这世界的美丽，拥抱这世界的美丽，去寻找前方